让所有人都心碎。哎，这个简单，先让这两个人结婚，然后把这个紫头发的嘎了。接下来啊，让这个黄头发的女的看到自己爱人的鬼魂，我鸡皮疙瘩起来了，你给我离我远一点。我去，这见到爱人的鬼魂不是应该心碎吗？兄弟们，如果你们见到逝去的亲朋好友的鬼魂，会是一种什么心情呢？害怕的扣一，不害怕的扣二，让我看看你们的回答吧。那既然黄头发女孩这么害怕，我估计鬼魂看到这一幕肯定会心碎啊，无动于衷。我怀疑你俩压根不是真爱呀。别老子闭嘴。哦，我明白了啊，接下来该让这个男的上场了，然后跟这个女的结婚。啊，别离我远一点。啊，不好意思啊，想错了啊，这个才是活着的。哇，吓死宝宝了。结完二婚之后，这个男的也嘎了。哎，等会儿不太对呀，难道这两次都是黄头发的在心碎呀？啊，那给你俩换一下位置啊。啊，谢谢啊。现在俩人都心碎了，就还剩这个紫头发的女的。哎，没关系，我也有办法，先让这个女的复活，然后让这个女的看到自己死去爱人的墓碑，这不就轻松通关了吗？怎么样，兄弟们，我这个剧情合不合理啊？觉得合理的可以来个长点赞啊，后面给你们整点更离谱的剧情。是鬼。来看下一关，两瓶毒药。啊，老规矩啊，先让这两个人结婚，然后让老公喝毒药。不喝啊，那让老婆喝也不喝。啊，那直接让老婆嘎了吧。这什么玩意儿。然后老公伤心欲绝，蹲啊，把毒药喝了。干了，兄弟们。哎，但是神奇的是，老公喝完毒药之后，老婆又复活了。我感觉好皮了。那第二瓶毒药也很简单了啊，老婆复活之后见到的是老公的鬼魂，所以伤心欲绝啊，也把毒药给喝了。奥利给，干了，兄弟们。再来看这一关啊，解除诅咒。哎，这个简单，先让王子和公主结婚啊，两人直接亲上了。哎，等等，那巫婆能不能亲呢？两人相爱之后，王子在森林里边遇到了女巫，把她变成了青蛙。发生什么事了？哎，最后让这个公主亲青蛙，把她变回来。啊，别离我远一点。哎，不是啊，你倒是亲呀。青蛙王子这个故事不是就是这样的吗？玩呢。啊，那我知道了啊，这里我们让王子先变成青蛙，然后公主也变成青蛙。哎，这下两个青蛙这总能互相亲。哎呀，我哎，等一下，难道说一开始就应该让王子变成青蛙，然后公主在森林里边遇到变成青蛙的王子啊，居然还爱上他了？看到哥的实力了吗？最后让公主亲吻这个青蛙，哎，王子就能解除诅咒变回来了。我感觉